好像有点问错了啦，就是你问我不会是得到最好的答案啊。就我觉得我想就是想问的是，不是说不一定要答案都是正确不正确，想说你对于现在这种团体的看法。哦，好了，如果是纯粹我的看法，因为如果你想要就是说，比如说你们自己的那个团队啊，更有力量的话，我觉得刚好像那个朱舞会啊，他们对，就是他什么非常。所以我在称呼你小猪姐嘛。对，可是不适合在这种场合问我的问题啊，因为今天主角是他。也没问题啊，就是我们聊对。瞎聊。但是我是觉得，就是说，其实创作都很辛苦啦。那如果说彼此的相互打气、相互扶持，那是非常非常棒的。对，因为忍受寂寞真的是很难的。对，但是我觉得，如果说真的你们聚集在一起啊，很多可能就是多半都会不了了之。所以我想你们应该要有清楚自己的一个理念。是指个人的方面，还是包括整个？就是你们这个团体啊，不然你就自己一个人做就好，你何必大家聚集起来？那也许就是你们想要做些什么，或是你们提出什么新的想法。那我是觉得，如果说就我们现在台湾的当下的话，对我觉得，因为我们台湾太有吸引力了，就是说，你看，包括你看选举马上就到了，对选举的整个的状况啊。或者我们台湾的地理位置啊，或者是历史条件啊，我觉得就是说，你们组成团体，比起跟其他世界各地来讲，我觉得更有条件是说，我们这个土地这个时代有很大的可能性啊。所以如果说你没有说跟这个时代跟我们台湾做对立，我觉得就很可惜啦。那如果说你看到我们这些前辈啊什么。我也没有知道几个、啊、什么以前的台北画派到后来汉读社，对啊，他们也许就不断的跟时代做对，他就会被限制了。边吃边讲。这样会不会对他不好意思？就是没有。哦，他习惯了。我是 technician。让我边吃边吃。哦啊。这是什么酱啊？好特别哦。这个是洛梨。你都自己煮啊？我都吃现成的，外面吃现成。外面吃啊？他家没有厨房。对，而且你一直以来都吃外面，可是你在山上。就文化大学附近很方便啊，不然就 7 很方便啊。不过你那边出来要骑车骑1段路。就习惯了，习惯了。如果耳朵坏掉了。哦，尽量不要让摩托车坏掉情形发生啊。因为比较好的原因，为什么会找他剥皮？就是好奇这个人在干嘛。对啊。可是我觉得他一直就是独来独往，然后做的东西都是他都坚持很久，就是做很久，所以我很想知道说他到底在干嘛。而且他就像他刚刚问的那个问题，他不属于任何一个团体，就是自己一个在那边埋头苦干，就是蛮好奇。可是他曾经在一个大团体里面是一个要角啊，就是当年的那个学运啊。可是那不一样啊，因为他那个是针对一个抗争嘛，是吗？学运。其实我也不算要角，我其实是可能那个学历比较清楚，就是我其实是被退学那个啊。就是引爆点。你看我这样子也不会跟人家这样子。你为什么会被退学？因为画风那个他们喜欢。因为主任。他就很清楚。我也是就是半个受害者，就隔20年之后换我休学。是哦。对。只是因为画风他不喜欢嘛。然后主任太跋扈了。就是那个什么插昆之类的。对。可是怎么可能这样子就把学生给退学掉？他们就是对，有可能啊，那时候有可能。就给不及格这样。就是他那时候权力就很大，然后就会好像会，他因为就联署其他老师还是怎么样吧，就是在学校他那个地位，就是他要怎么做就怎么做。结果呢？结果你就退学了。对，我就是那时候有2-1嘛，而且是单2-1，单2-1就是退学，
就是直接对决。那现在好像还双21，甚至于双1都取消。现在双1取消了。对，反正你被21几次都无所谓这样。那我那时候是单。现在你是没有文大的学历的。有啊，就是因为我们整个罢课，我就被救回去了。所以后来为什么会陆续做这些事情，就是因为我觉得，因为发生过学运，那我被救回去，我觉得我一定得做些事情，所以才会印明信片啊，立碑啊，对对，也没那么好听啊。那你如果说感恩就是恶心讲的啦。你不用刻意，我觉得他有一种精神是很古典的，是现在比较没有的。就是你看他会重视这种东西，然后的话，你从来不拿补助，对不对？没有申请过。因为他对补助是有看法的。对，虽然我不一定都觉得同意，可是你因为你让自己在那个，我觉得你让自己在一个还蛮尖锐跟要求蛮严格的框框里面的。其实是没有啊，不是我没有跟什么团体，比如说你刚才问那个团体，我就觉得我不能回答他，我就不会跟人家那种很会去拉，很会擅长于就是说去经营那种裙带关系啊，或者等等关系。那种补助那种对我来讲，我觉得可是补助不用经营裙带关系，补助你只要申请补助就好了，它只是一个。我连那样子我就觉得我不会啊，我不擅长啊。所以意思就是，假设我今天我帮你做，你可以接受吗？我再讲一次。就是我问他说他不接受补助，他的回应说，因为他不擅长去处理那种裙带关系。我说好，那因为我说可是问现在补助哪需要经营什么裙带关系？我毕竟那么硬，我还是照写表格给他申请。我就问他说，那是把表格的吗？他说表格是表格的问题。我说好，那我帮你申请。那你这样可以接受补助吗？其实一开始是因为真的不善于去申请。那久而久之就好像没有申请，也就存活下来。那到后来其实慢慢想，就是说，我觉得为了自己好啊，比较长远一点看，就是说，我常在想啊，就是说，有的人是想要细水长流，那有的人是想要像烟火曾经灿烂过就好了，即使是很短暂的。那我觉得我可能我的个性是属于可能是慢慢做细水长流型的这样。那如果是比较细水长流型来看的话，我觉得不要申请补助是比较好的。为什么？它可以让你活下去，然后可能让你走下去不要那么辛苦，然后可能你寿命可以久一点。这是我自己的看法啦。我觉得申请补助有点像是我们那个成语就是饮鸩止渴啦。这个成语应该我成语不好，请。对。饮鸩止渴。那个。我不知道有没有念对啦，反正那个鸩就是毒水的意思，毒液的意思。鸩止渴。对，就是你为了止。那个字我也不太会写，但是好像都是这样念啊，就是。饮鸩止渴。好像。我那个字我不会写，反正我每次都听他念那个就是鸩啊，反正就是毒的意思。对。那你口渴嘛，觉得有点杀鸡取卵的意思啊，就是说你为了止渴，你就渴得要命，可是你找不到水，你只好先喝那个毒汁这样子，毒的果汁啊什么的，对。但是其实你虽然暂时解了渴，可是其实呢，你可能马上就中毒身亡这样。好了，为什么要解释这解释？总之我是觉得不是因为就是这样才问你，因为很特别啊，因为我们大家都在拿补助，而且我们就觉得理所当然。然后你的声音很不一样，而且我就很好奇说，为什么你觉得是毒？是毒的原因？没有，我说这个是我自己的一个看法，就是说，不对你的小草明信片这种事情，为什么是毒？我先再次强调，这绝对没有对错或者好坏，这纯粹是个人的观点或是选择。那我是觉得，就像你那个野生动物，你在大自然，跟你被圈养的，我觉得那种就是因为你不是被圈养，没有被固定喂食，你就必须得自己想办法去生存。对，那所以我觉得就是说，小网民片做1998年做到现在，算要迈入第14年了嘛。对，就是说虽然一直做的不好，但是到目前为止都还会在。我觉得可能很大一个原因就是说，对，因为你没有被固定喂养，你就得想办法自己去生存。对，那当你呢没有被固定喂养，你也撑那么久了，你大概也不太容易就是会饿死这样子。
对，那其实看到很多情形，就是说你拿补助啊，当然有人是就是像小猪讲一样，可能就是就活得很好这样，那越做越好。可是突然就是说，你看我们台湾这种变数那么多啊，你看选举可能不论是有没有政党轮替啊，或是就继续执政什么的，可能很多人的位置啊，或是资源就完全就是不一样，重新分配嘛。那我觉得那变数很大啊。那也许这个变数来，你可能就阵亡了。那我觉得这样啊，我觉得我目前的一个价值观，我觉得我要选择呢，看能不能靠自己的力量，就是在这个丛林里面生存。啊，当然啦，你能申请到补助，也表示你的生存，也是你的生存能力之一啦。可是我觉得那是可能是一个，对我想我能想到的成语就是饮鸩止渴，我会去查一下那个正和弦。就我大概可以理解他的那个感觉。怎么说？因为你拿补助也只是一时的而已。就是怎么讲？因为最近就是有些朋友啊，就比如说超过40岁就比较不容易拿到补助，因为通常他补助会针对比如说年轻的艺术家那一类的，或者是说他想拿出国驻村的那样子的机会的话，对啊，因为这个问题我这几年也一直在想，就是说你要慢慢脱离那个补助的那个拐杖这样。而且我在想啊，这是我自己的体会啊，就是因为我待的空间，尤其就是 BD 它是很大量申请补助的一个团体。我发现，我觉得这个都，因为我就在想说，因为很多人都说拿补助不好，然后我就在想，我觉得都还蛮好的，是哪里不好，到底缺什么？啊，我就意识到一个东西，它也不是什么好不好，就是它的确就是我在申请，可能我工作的时间，我的时间就是12个小时好的工作。这12个小时，假设我都是靠补助，表示我一直在磨练的技巧就是补助。对，假设我的意思是说，假设我不要那么依赖补助，我去移动别的，我磨练的技巧跟累积的东西就会在别的。我在想，就可能呼应你说的那个东西，那个东西就是很真实的代价，那个就是代价，就是因为我不可能平白无故就去拿补助，一定要磨练嘛。磨练就是无论是拿补助的，我写补助真是有技巧的。哦，原来我现在写补助的那个写案子的技巧越精进了，因为我后面有读打分跟数位语加持，图文并茂。就那个东西就是要花时间啊，花时间去弄。那东西就是我在磨刀子的意思。我想说就是呼应你说的那东西，就是那个就是我青春换来的。那你青春就是只有这样，你要去拿你青春换什么东西回来这样子。对啊。其实你看现在有脸书很方便嘛，其实现在脸书上关于这个的讨论啊，我觉得还蛮多的啦。当然不是常常出现啦，就是讨论说到底你拿不拿补助。那对你长远的影响等等之类的，对，那我是觉得，你看了以后，那每个人有每个价值观，那你就做选择嘛。那我是不会很武断的说哪个好哪个不好，对。那就是你的方式这样子。是啊。我觉得我们人的一生或是我们的创作，不就是在找最适合这个方式吗？但是我觉得不拿补助是比较辛苦，这是确实的啦。对，但是我觉得有时候想一想，你辛苦其实也就是你刚才讲的啊，也许就锻炼了你某一部分的生存能力啊。那你觉得你不拿补助锻炼了你什么？其实最直接。